零点了，刚才怎么零点？台中酒店副业扣客，性感美眉戴口罩，男客探自己倒酒比较快。台中市因疫情停业的数家指标性酒店，四月六号解禁恢复营业。台中市副市长陈芷静再度率队前往联合稽查，查看业者是否有遵守规定，让小姐与酒客维持室内 1.5 公尺的安全社交距离。规定是规定嘛，但是去了不可能不跟小姐坐在一起，这样子怎么倒酒，怎么唱歌，怎么搂搂抱抱，对不对？没有人在遵守了。未来我们会经常不定时的哈来做临检或者稽查。有酒客抱怨，就算不跟小姐搂搂抱抱，至少也要美女倒酒，享受一下尊荣感觉。距离那么远，不如自己倒酒比较快，这样还来酒店干嘛？而穿着火辣露乳状的酒店小姐，配合防疫戴上口罩，性感度大减。有酒客直言，小姐戴奶罩都不一定想去了，更何况是戴口罩。有酒客更透露，全台酒店生意差，天天都美眉扣客。酒店的干部倒是常常甚至天天都会有简讯，他们现在有什么样的促销啊，买酒送什么啊，然后小姐很多啊，每天都在 call， 让我们赶快去就对了。酒客坦言，受到疫情影响，上酒店频率确实减少了，会减少去的，像以前一个礼拜去个一两次的，现在一个月去个一次其实就很多。如果疫情变得更加严峻时，市府是否会再要求这些具指标性的娱乐场所停业？副市长把球丢给中央。我想他可能本身生意可能客人的会减少了，我们会再找他们沟通嘛。过去我们大概就是道德劝说了，强制的可能要由中央这边来做。东新闻台中报道。